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湖南长沙。现在我在长沙的黄兴广场这里，前面就是长沙的地铁1号线黄兴广场站。这块是长沙最热闹、最繁华的一块地方。到了晚上，这里人山人海的，人超级多。逛夜市的话非常热闹。很多外地人来长沙旅游的话，都来长沙的黄兴广场这边逛。我昨天晚上就在长沙的黄兴广场这附近这块地方住着呢，因为这块是那个景区嘛，景区的话，它周围的那个酒店是非常贵的，起码都在200-300以上了。住那种住1-2天的话还可以，要是一直住的话，有点负担不起。所以我就在黄兴广场这块附近找了一家比较便宜的那种青年旅社。是一种太空舱的一个风格。昨天晚上我就住在太空舱里，今天就带大家去我住那个太空舱那块去看一看，因为太空舱它那个比较便宜，30多块钱就可以住一宿。现在我带大家过去看一下我住的一个地方。如果大家来长沙旅游的话，想住便宜一点的话，也可以考虑一下住这种青年旅社。比较便宜一点。化龙池，再往前面走，不远处就到我住的那个地方了。进电梯，上16楼，大家进去看一下我住的这个太空舱。16层到了。我住的客栈就在这里，佩奇太空舱。门口是放鞋的地方。它这边是一个天台，在顶层这个地方。没事的话，还可以上站这个楼顶看风景，看看长沙的第1高楼——国金中心。这边离长沙的国金中心这边非常近，走路的话就1站路，旁边就是黄兴广场。看风景不错，这里还有人晒的辣椒这块。岳麓山那块就是湘江了，往前面走。进门这里是一个客厅，还可以坐在这里休息，还挺大的这个客厅。还有一些照片，沙发可以在这休息。阳台，从这边看看长沙，这边视野还挺广的呀，可以看到长沙的城市风貌。这是下面的房子，这块就在黄兴广场旁边。下面这里就是居民区啊，化龙池社区公共服务中心。这块有个地方拆迁了。前面有一个空地，中间还有个房子，这个房子没被拆，为什么？周围的地方都拆了，就他那个房子没拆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住的这个太空舱，这边有4个舱，可以住4个人，还有空调，这空调晚上开的话还挺凉快的，现在是夏天，挺凉快的。这边有很多柜子可以放东西，上面都有编号，每个床位都有编号，还可以。我昨天晚上是住的是这个地方，旁边也还有3个人，现在他们出去了。我住的是这个地方，1301号是在下铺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边有一个这个帘子。然后把这个帘子往下一拉，往上一放，它就打开了，自动打开的。然后到哪停之后，你把它再往下一拉，往上一放，它就开了。大家进去看一下，有开关，把灯打开。先把这个帘子放下来，睡觉的时候就把这个像刚才那个操作方式一样，往下拉，啊，这个帘子就放下来了，是一个
密闭的一个空间。它这块有很多按钮，长沙有窝太空舱青年公寓，这边还可以充电。看一下它这个都有什么功能。阅读灯，阅读灯打开之后，这个是关掉的。还有太空舱蓝灯，这个是下面的，这个按一下，下面这个灯就关了。现在把它们都关掉，然后打开这个镜子，这个是镜子。再打开下面这个太空舱蓝灯、阅读灯，这个阅读灯打开之后，这个舱内全部都亮了。还有一个顶灯，顶灯好像没反应，空调也没反应。这个是一个通风的，功能就是这些功能，我目前只发现这些功能。舱内空间还可以，一个人睡的话还比较舒适。这个床单是我自己拿的，然后人家旅店给了一个这个单子，是可以盖在身上的。这里是一个通风口，可以挂衣服。从这边看一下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地方。这就是太空舱了，看一下怎么样？晚上就睡在这里。这种太空舱就适合那种出来找工作的，或者是穷游的，或者是短期之内来这边玩的，可以住这种地方，还可以，毕竟也不贵，30来块钱嘛。我住这个是36块钱一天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